之作为国内首席批判讽刺的大师韦悦，最近却开始自我丑化起来，这到底是中了什么邪呢？首先开始一系列的自画像，有老鼠的，有老牛的，有乌龟的，有鲶鱼的，有兔子的，还有一条龙的，被网友调侃道，每一幅画都注入大师的骨血呀，果然动物们还是没逃过这一劫。也有网友评论道，他人笑我太疯癫，我笑他人看不穿，其实他是在讽刺绘画界的一些所谓的大师。不过不得不说，这绘画能力还是有一定功底的。我们都知道，韦悦大师一直是以讽刺为主，前段时间的马大师也让韦悦很好很生动地讽刺了一番。够意思，最后甚至还遭到了马大师的电话威胁，把你的地址电话发给我，然后我马上坐车去找你，你敢不敢来上海和我打架，你立死不远了，小心我找人修理你。不过这并不影响韦悦大师的步伐，一次次讽刺视频既生动又搞笑，让人看了忍不住赞美道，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还有之前讽刺鉴宝系列的视频也是称得上经典呀。请下一位吃宝人。何大师帮我鉴定一下这个。哎呀大师辛苦干什么呀，辛苦了，我们这些人呐，都是被你们给惯的，不给红包就不给鉴定了吗？真的永远是真的，假的呢偶尔也能变成真的啊，但是不许这样了啊。谢谢大师。哎呀，在我没看见此物之前始终认为它是传说呀。不得不说，韦悦大师还真是称得上大师，每一个视频的演技都能入木三分，让人看了拍案叫绝。我们现在的社会就是缺少大师这样的敢于批判敢于反击的人，不是什么鸟都能称得上大师这个名号的，你觉得呢？欢迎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哦。